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首先，檢查耳機嘅電源，確保佢有足夠電量。你可以試下用另一部設備連接耳機，如果仍然唔運作，就可能需要進一步檢查。接住，打開耳機嘅外殼，通常只需要用螺絲刀拆下幾個螺絲，小心啲，唔好損壞到內部部件。當你打開耳機後，檢查裡面嘅連接線同焊點，特別係電池同主板之間嘅連接。如果發現有鬆脫嘅連接，可以用焊接工具進行修補。如果你唔熟悉焊接，建議聯絡專業維修服務，我哋提供免費診斷服務，可以幫你檢查問題所在。檢查完內部後，你可以重新組裝耳機，確保所有螺絲都緊固好。如果耳機仍然無法運作，可能問題出在線路板上，這需要更深入嘅檢查。你可以考慮使用我們上門取件送件服務，將耳機送到我哋嘅維修中心。當耳機送到後，我哋會提前報價，確保你對維修費用有了解，然後再進行相關維修。維修完成後，我哋會聯絡你，確定取件時間。最後，記得定期檢查你嘅耳機，保持其良好運行狀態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